大后也太可爱，特别最后一只，这是银渐层，长大后。这是蓝白鹰朵，长大后。这是蓝猫，长大后。想陪你翻山越岭，想陪你追着日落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，讲述着我们的关系。这是母猫，长大后。这是蓝鲸渐层，长大后。这是橘猫，长大后。